Hello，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最近刚入手的4样德伟的东西哈。第一个是工具袋，变形金刚系列的，然后再来是4A 的薄型电池，然后还有8A 的快充充电器，然后再来是 DCF887的充气起子。那首先讲一下这个包包的部分，这个变形金刚的包包系列呢，那它可以跟变形金刚的硬盒呢，可以直接扣住，来做结合。那它是1200D 的一个表布的一个布料，蛮硬的。然后它的后宽长，宽度是那个最长长度是45公分，然后可以承重30公斤。好，那因为它可以跟变形金刚做结合呢，所以它这边会有一个这个抵扣的部分，可以直接扣住，但是它的上面呢不能再摆其他的东西了。那它包包的型号呢是 DWST82991之一然后它是一个大开口的一个工具包。喜欢这个包包呢有几个原因那第一个呢，它是一个大开口的，所以它的前面有3层式的这个部分，所以我可以摆工具，很好塞。然后像这种不知道怎么塞的，随便丢，随便丢，然后呢直接就扣上就可以了。这是前袋的部分，然后两侧呢分别都有这种比较大的，随时可以摆一个拳头这么大的一个东西让你摆一些随时会拿的东西，例如像是手套啊之类的。这边也是一样。然后背面呢，这边是摆笔电的，你的笔记型电脑可以摆在这个部分，然后这边可以摆你的卡片，你的一个名片之类的。那我们来看一下笔电仓的部分。那我这边有一台14寸的笔电，14寸的笔电，我大概这么大吧，这台笔电，那我把它塞进去，刚刚好，这台14寸的笔电我塞进去是刚刚好的。那我摆进去以后呢，它的最下面呢，它不会直接触底，所以这边不会碰到，而且它这个还蛮厚的还蛮厚的，我觉得这个笔电的保护性还不错，还不错。笔电的部分，接着是它的手提袋，这个高度也还不错，但是它这边没办法连在一起，所以它是这样子的，但是握感还蛮好的，握感不错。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拉链头，拉链头还蛮大的，这边打开来，我最喜欢它这个大开口的一个工作状态的一个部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深度，我拿笔电，我的这个长度呢，大概是38、39公分吧。那我这样子立着，给各位看一下。就很容易的就摆下一台这样笔电一个空间当然我们工具袋不会把笔电摆在里面我只是拿它的尺寸来做一个示意，就很容易就吃进去了，对不对？然后这个旁边呢有一个专门给充气起子摆的一个空间，然后呢，你可以把电池摆在每一格这个里面，就整个就吃进去了。比它这个电池的高度是大概这样子，2170的比较长一点很容易就可以吃进去了。刚才忘了提到这个外面这个外面还有一个拉链，这个包包的规格是长度是45那这个拉链里面呢，也大概可以摆30-40公分的东西。比较长的钻头啊、长的工具啊等等，就可以摆在这个里面来。然后这边可以摆第2层，然后第3层是这个，所以它可以摆1、2、3，有3层，还不错。这个袋子呢，上面有附一个这个小的一个目录就是变形金刚系列的，像这款就比较新 IP54的。然后抽屉的提把型的工具箱等等那我的是这一款所以可以参考这一本呢去选购你要跟哪一个东西来搭配。接着我还会再买其他的部分。然后这种开口型的工具袋呢，它还蛮直觉的。那它也有入门款的，入门款的就是像这样子。这个也是很便宜，但是它外面就没有口袋，外面没有口袋，侧边也没有口袋，然后就只有拉链打开，内层也没有任何的口袋，
哦，但是还算蛮深的，哦，只是跟它比起来呢，它的高度就是没有办法比，哦，如果我把它摆进来也是可以的，哦，但是它的长度也没有那么长，好，然后它没有一些隔间，还有就是它的笔也比较薄，所以它也没办法摆笔电或是一些比较不耐撞的东西，比如说像我有标签机就不适合用这个包包，好，所以我选择这个包包，所以很多东西呢它可以被保护起来，摆在里面呢，外面都有这些缓冲层，可以去保护它。然后这个是它的附的一个背带，然后这个背带比较可惜的有2个地方哦，第一个是这个地方呢它没有刺绣，哦，像它本体这个地方有刺绣，我觉得很漂亮，质感很好，哦，这边就没有刺绣了。然后第二个呢是它这个地方呢，它这个不会转动，哦，它这个地方没有做一个转动的部分，好，然后它扣是这样子扣，好，这个金属看起来是蛮扎实的，还不错。大家好，今天跟各位介绍3样德伟的产品，一个是德伟的 DCF887的冲击起子，好，然后第二个呢是最近刚推出的一个很薄型的电池哦，DCB240，好，它可以有4A，好，然后80瓦，好，它可以做到这么薄，好，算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电池。那这个壳已经被我打开了，哦，所以我直接摆在这边。然后第3个呢是一个工具袋。哦，它也是 TSTAK 的一个系列，所以它这边呢可以跟它的工具箱呢一起扣在一起。好，在这个下面，我们等下来细部的来去做一个说明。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DCB118的一个20伏的充电器哈，那它充电的电流是8A，好，那它比那个4A 的要快1倍。那它现在有一款更快的哦，DCB1好像是1112吧，哦。那它是12A 的一个充电速度哦，会比这个要更快。好，那我们现在把它插电看看，然后刚插上电的时候呢，它红灯会亮一下下。好，接着我们来把电池插上去。好，那它的风扇呢就强制启动了，大家有听到这声音吗？好，风扇的声音。然后因为我这个电池算快要满电，所以它现在闪的算比较快。好，那我现在把电池拔起来，然后风扇就会停了，灯号也会停。接着呢，来介绍一下这个 DCF887的冲击起子的部分。那它的本体呢，我拿过本来就很小，当我收到盒子的时候呢，我更吃惊哦，它盒子其实跟它本体差不了多少，都是这么小，哦，跟手这样的大而已哈，真的很小。然后本体呢，实际上不含电池是不超过1公斤，算很轻巧的。那我就是要找这种很轻巧的。那我会买这款呢，其实比较过很多哈。那第一个优点是，它在同级尺寸这样子的一个尺寸大小跟重量来讲的话呢，它有高达205的一个扭力，算很高了。那当然，如果你有更高需求的话，你可以买到400、800、900，德伟的都有这系列的产品，但是它的尺寸就更大更重，好，所以这个尺寸是我还蛮喜欢的。那第二点呢，是它 LED， 它是分3个点，比较不会有阴影。那如果你在锁螺丝或者在钻洞的时候呢，就还蛮好用的。那另外一种打光的方式呢，是从下面往上，像 Milwaukee 啊、德伟很多都有这样子一个系列哈。那这种方式也不是不好，就是当你这边装的东西是一个毛刷，毛刷的时候你这样子就不会被遮住。但是我今天是装一个很大的毛刷，这边这3个打光的就会被遮住。好，但是装毛刷毕竟不常用啦，所以还是说明一下。好，这3个 LED 的部分。那第3个优点呢，是它这边有个开关，它可以分1、2、3段的一个转速来去做一个调整。1段呢，它转速比较慢，扭力也比较小，适合锁螺丝用。那3段呢就很暴力，转速快，扭力大，所以可以依照你的使用情境来决定不同的段数，也比较不会把弄错地方来损坏到一些东西。然后，因为其实我已经打开过了哈，我就把东西拿出来，里面有一本说明书的部分。
还蛮详细的，哦，还不错。然后再呢，这个是本体的部分，然后再一个是这个腰扣，好，腰扣就是这个部分，可以扣在皮带上，好，那这个我还没有装上去，这个是本体的部分，好，真的很小，好，真的很小一只，那握起来感觉呢很轻巧，好，然后当你这样靠到地上的时候呢，这边有个橡胶垫，它会直接碰在这边，好，也比较不会伤到本体。好，当然这个是工具，以后还是会沾的。好，这是无刷的电机，好，所以它可以做到比较短。然后这握感我很喜欢，好，然后这刚才说的3个开关，3段的开关，然后它的接头，然后3个 LED， 好，好，然后我现在装上电池给各位看一下 LED 的部分 ，LED 灯，好。这3颗很亮，好，然后这个部分呢就是调节1、2、3的部分，这我现在是1段，然后如果是现在是顺向往，就是锁紧的一个状态，如果是逆向的话，它速度会比较快，有没有不一样？大家听得出来吗？现在是逆向，顺向比较慢一点。逆向快一点，好，因为逆向的话，让你把螺丝动出来的时候可以比较快一点。我觉得这个设计还蛮贴心的。好，那我现在1段的、2段、3段，哦，听这个声音有没有很暴力？好，然后这台是无刷的，所以后面呢很短，好，而且当它在转的时候，我发现这个地方都有风，这个地方有很强的风。然后这台设计的不错哈，当我这样侧面摆在地上的时候呢，这个橡胶都会先着地哦，然后让你比较不会靠山这边哈。不过这种是工具，脏就脏也无所谓的。好，然后电池的拆卸非常简单，只要这边一压就可以拔出来了，哦，非常的简单。然后这边电池就可以知道电量。OK， 这只真的很小，哦，这只真的很小。当初我拿到这个盒子的时候，我也吓了一跳，为什么这个盒子怎么那么小？结果竟然真的可以摆得进去，真的很小。OK， 接着呢，我准备来给各位示范这3段的一个扭力的差异。那我就没有拿装螺丝来做实验，我就拿钻孔的部分。好，那我先切到一的部分。好，那我今天要拿的钻孔的对象呢，就是它。好，就是它，它的厚度大概是这样子。好，厚度大概是这样子，大概2公分吧的一个木头。这边是已经被我破坏的钻孔。好，那我现在用的部分来往下钻。好，接着呢，我直接跳到3，让大家感受一下那种暴力。有没有很快？马上进，马上出，马上进，马上出，非常的可怕。这是刚才打的洞，哦，速度非常的快。完全不拖泥带水，好，这非常可怕的一个扭力，好，所以当我在钻孔的时候呢，我就会采用3的一个部分，然后锁螺丝我就用1，这样子。然后顺便给各位介绍一下，为什么会买这一支呢？因为我本来就还蛮喜欢玩工具的哈。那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是因为之前家里面我都用这支 IKEA 的电动起子，哦，IKEA。结果呢，就觉得
在做一些工程的时候呢，它的电力只能维持30分钟，不够力就必须要充电了。然后扭力呢也不足，但是它的好处就是它很便宜。好，那所以而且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原厂这个会掉皮，好，会黏黏的，所以我干脆就把它整个全部把皮弄掉，好，把橡胶全部割掉，割掉以后呢，再上我自己再喷双色漆，还有加银粉，好，还有加亮粉。哦，那当然这个部分我没有做好一些隔离哈，所以有一些脏脏的地方，但是也没关系。好，那买了这支呢，我觉得很满意。好，那大小可以比一下。好，这支算是 IKEA 目前在它的展场里面呢卖的应该是比较高级的一支，它还有比较小瓦数、小功率的哈。那我用过，觉得你要组装家具很不够力。如果是比如说一桌四椅的这种家具的话，它是没有办法，要用这支才可以哦，这支可以哦。但是如果你真的要用比较专业的工程用途，一定要买专业的工具哦。这边我觉得887非常好用，给各位介绍一下。OK，谢谢。